Blackwell is in full production. 地表最强的辉达 AI 晶片量产在即，最新财报即将登场，让市场屏息以待。但在公布前夕，辉达股价就已经率先大涨超过 4.8%。U.S. stocks finished mixed Tuesday, though technology stocks jumped as investors awaited results from NVIDIA this week. 但反观台股，观望气氛浓，投资人缩手，再加上台指期结算卖压，让加权指数20号开高走低，午盘过后越杀越低，跌破五日线，收在22688点。尾盘的部分你会发现啊，越接近结算，它的卖压就越来越大，外资净空单的压低结算。那当然，另外一点呢，还有就是因为辉达财报即将要公布了，那投资人呢观望的心态也特别的严重，季线有守，多头格局是不变的。盘面一片绿油油，台积电下跌15块钱，收在1025元，联发科、大力光灰头土脸，不过鸿海、广达却强劲撑盘，上涨超过1%。在辉达财报公布之前，并没有出现一个买盘押宝的一个状况，那持续是陷入震荡，所以呢，即使明天辉达财报公布是不错的，辉达股票也顺势上涨，我认为这些 AI 相关的股票持续震荡的几率会比较大。如果在明天出现了市场不买单的情况，那股市不管是美股或是台股有所拉回的话，那大家都还是应该能够说在他明年开始大量出货之前呢，逢低去做一个布局。辉达财报前夕，市场屏息以待，不过外资大摩则持续看好台厂供应链，包含台积电、晶圆电、日月光等给予优于大盘评级。辉达财报全球瞩目，影响力恐怕不亚于联准会利率决策风险。财讯陈世雄、刘凤慈综合报道。